市面上大多数的串串香红油都是用这种方法炒出来的。大家好，我是火锅老师傅戴开全，我是火锅爱好者浪仔。今天教大家炒串串香红油。来，水已经烧开了，把海椒拿过来。内黄辣椒节9两，满天星节3两，倒入锅中煮5分钟，给焖个5分钟就好了。焖好了，捞出来沥干水分。再盛糍粑辣椒带用，取10块香料打成中粗，用白酒发透。香料具体配方放在了视频最后，记得转发保存。再把炒红油用到的花椒用水发透带用。好，可以开始炒料了，下菜油1斤。好，菜油清凉了，煸熟了，关火。下牛油6斤，将牛油完全润滑，烧至130度。下大葱、洋葱、小葱、芹菜各2两。接着下老姜4两，拿好油，去腥增香。水气炒干了，就下豆瓣儿，把豆瓣儿拿过来。下豆瓣儿2两，搞快点看把锅。豆瓣儿炒香后，下豆母子1两，把酱香味炒出来。好，慢慢下糍粑辣椒，慢慢下哈。炒红油的糍粑辣椒要打细点儿，它的才出来的颜色和辣度。炒个20-30分钟过后，下辣椒1两。下辣椒是为了中和它的辣度，使其它的口味更柔和。下花椒1两，炒出麻香味儿。下香料125克，香料能增加它的复合香味儿。温度炒到130度，可以下白酒了。下白酒2两，慢慢下哈。哇，那个一炸好巴适哦！比起妹儿哪个巴适嘛？那个巴适些。出香出色后可以起锅了，关火，起锅离渣。来，甩锅去弄点儿。一个串串香红油就做好了。哎，师傅，串串香跟火锅的区别在哪点呢？串串香哈更香一些，火锅哈更麻辣一点儿，醇厚感更强。